事实上，很遗憾的就是，明明有便宜且好用的零配件，因为种种的利益和阻碍，它就是不能被大面积推广和使用。明明人工成本是要远远大于材料成本，可就是有人非要使用价格差不多但质量更差的配件。轴承电机优点这么多，为什么我们见到的却都是这种更容易坏的轴套电机？本期视频带大家一起了解风扇电机的全部秘密。首先，特别感谢所有能在评论区留言和关注我的朋友们。第一期农村工艺维修的视频，其中有2个朋友留言说，看到别人火了，学别人，还有无利不起早等等这种冷嘲热讽、话里有话的语句，评论区也有不少。直面这个问题，首先我不得不坦诚地和大家说，我的确是一直在学，上学学知识、学技术，毕业后跟着师傅学维修经验。我承认我大部分时间都是在学别人，就连拍视频、剪视频这些也是我今年才刚开始学的。学他人做工艺，这我也承认，自己的确有很多事都要跟着别人学，但我觉得学什么跟谁学其实没那么重要，关键是能学以致用，学了之后能用这些去做一些有意义的事儿，对他人对社会有益的事儿，这就够了。我个人认为做工艺不应该怕别人学，反而是越多越好。要是一个视频就能带动成百上千人一起参与到工艺当中，那岂不是更好？所以这期视频的内容就是详细讲解电风扇的维修、电机的类型，根据故障现象来维修风扇，其中有很多我维修经验的分享。哪怕您之前没有接触过，相信看完这期视频的你也一定可以学会修风扇。首先我们要知道，造成风扇不转无非就2种情况，电机本身的问题和电机外部问题。它的外部就包括插头、电线、开关、定时器、电子式的电路板、遥控器，这些就是控制部分。除了这个插头和导线，你像开关、定时器，包括电子式的遥控板这些，它们其实都是可以被短接的，就是我们直接用导线把它们隔过去，或者是把它们短接，用这种方法来判断它们的好坏。有万用表，我们可以直接使用万用表打到电阻档，然后直接测量。打开开关，不管是1档、2档还是3档，这个电阻会出相应的阻值，档位越高，阻值会越小，这就是一个正常的表现。如果没有万用表，也很简单，找到一个这种感应的电笔，这种电笔售价都很便宜，几块钱就能买得到。它也可以测量通断，看，手指点住一个插头，然后测量，这个是不通的，打开开关它就亮了，证明这个电机就是好的。如果说这个风扇不转了，我们通过测量电机是通的，基本上可以排除了它外部的开关呀，包括定时器。我们拆开去测量开关和定时器的时候，也可以通过这个方法，手指碰到开关的一端，另一端用这个感应电笔去量，如果是通的，这个开关就是好的，如果不通，开关就是坏的。电子式的，我们可以直接把电路板给它隔过去，感应电笔或者万用表去测量风扇的扰阻，这种方法都是很简单的。我们重点就讲电机本身引起的风扇不转。电机问题呢，又分为2大类。物理问题，这个主轴卡死、变沉，这种现象是最常见的，能占据电机问题的70%以上，也就是10个电机有7个它都是主轴卡死。这也是我们重点学习风扇维修的方法，因为它问题概率最高，维修起来也很简单。外壳拆完之后，这个是锆瓷，很容易拆，把电机给它拆出来。我们判断这个风扇电机沉不沉或者卡死，用手轻轻拨动，你像这个就很轻，如果它爆死或者是变沉，甚至有的是不能转，尤其是扇叶去掉之后，这个主轴就会更沉。外面这些全部拆完之后，电机就是这个样子，4颗螺丝拆掉，去掉这个后部分的摇头机构的齿轮，电机就被拆开了。清理主轴的时候，如果没有清洗剂，可以直接使用汽油，饮料瓶瓶盖那么一点就能清理好几个风扇电机。清理完一定要往轴套内的吸油海绵再次加注润滑油，最好是使用这种在缝纫机上粘稠度没有这么高的机油，实在没有就找个注射器，摩托车内的机油用注射器把它吸出来，也可以加注到轴套里面。如果用这种粘稠度很高的机油，这个电机它能维持的时间就会相对短一些，一般也能用个1年吧，因为轴套里面的油干了之后，它就会温度升高，再次爆死。
这个是不推荐的方法，是在我们找不到粘稠度不高的机油的情况下的一种应急处理吧。对于动手能力差的朋友，临时维修不想拆这个电机，也可以就使用注射器吸入汽油，主轴这里喷几下，然后活动一下主轴，或者是清洗剂，这样也有效果，电机也能维持几天，但是很容易再次旋转变沉变慢。因为这种是临时处理，它并不能彻底解决这个轴套内吸油海绵变干、润滑不足，尤其是散热不足这个核心问题，很容易因为温度过高把电机给烧毁。还有就是电机内部的问题了，比如说这个电容，如果使用3年以上的风扇，电容容量变小，就会造成它旋转变慢没有劲儿。遇到这种问题，我们直接选择代换，把电容的这2根线给它剪断，用相同容量或者是相同型号的电容给它换上就可以了。如果实在没有，容量也可以适当大一点，大个0.5微法也是没有问题。但是切记不能把电容容量增加太多，虽然短时间内它的功率会有提升，但是发热量也会变大，有温度升高损坏的风险。电容问题讲完，就只剩电机内部线圈扰阻的问题了。当电机通电没有任何反应，不管我们使用万用表测量还是感应笔去测量，如果都不通，遇到这种电机好像是已经烧了的这种情况，我们首先要检查的是电机，看它里面有没有温度保险。有保险就相当于这个电机是有2次生命，不管是主轴卡死还是其他原因造成的线圈电流升高或者温度升高，引起电机内部电流增大，线圈烧毁，温度保险就会在电机线圈被烧毁之前把自己给熔断，起到一个保护电机的作用。可惜的是，现在很多电机都取消掉了这个温度保险。我当年干修家电的时候，去废品站曾经收过很多所谓的坏电机，只要是有温度保险的，几乎都是能够修复的，而且它的功率都会很足，也都是品牌货居多，像小品牌的它就不会去使用。如果遇到没有温度保险的电机，我们去测量它确实是断开的，也可以再争取一下，把这个捆绑的线给它拨开或者是剪断都可以，查看一下电机线圈和导线它们之间的连接是不是有问题。因为焊接不好或者是长时间使用氧化，包括温度升高，护套都会被烧得变颜色。拆开这个绝缘套，再次查看这个接触点，也有氧化烧断的，只是不太多。这种查看触点的维修方法只能是作为电机报废前的最后一丝希望吧，因为毕竟它没有保险电阻，比触点更细的气包线显然是更容易烧断。如果检查接线点都没有问题，电机扰阻测量它就是断开的，那么就可以判断需要更换新电机。前面讲到的这些维修方法，只要你有一个螺丝刀就可以做得到，不需要借助万用表。原本做的维修逻辑的思维导图有点复杂，我害怕完全没有维修经验的朋友感觉这个很难，我就把内容精简了，所以就有2个维修参考，大家可以截屏保存。讲到这里，风扇电机的维修基本也就讲完了。村里维修像这种带轴承的，还有直流无刷电机，这种是非常罕见的，所以这里就不再细讲。它们的维修逻辑以及原理都是一样的。直流无刷电机线圈外部有一个永磁铁，和我们的电动车电机非常的相似。它最大的优点就是功率通常只有10几瓦，非常的节能省电。因为它的主轴也是采用了轴承，而且它没有电容的参与，寿命比这种普通电机都要长。但是它的缺点也很明显，就是售价太贵，通常比普通电机价格都要贵3倍左右，而且要驱动板的配合使用。如果您对节能和长时间使用有需求，直流无刷电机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因为轴承电机解决了轴套电机主轴发热、润滑油变干、卡死这种风险，所以它的寿命比普通电机寿命要长得多，通常可以达到5年以上。而且你看它的触点非常的直观明了，不像这种有护套，检查维修也是非常的方便。因为吊扇的主轴采用了轴承，就可以轻松使用10几甚至20年以上。带双轴承的电机售价也仅仅比这种普通款的轴套电机贵了几块钱而已，售价便宜，寿命还更长。但为什么轴套电机优点这么多，我们修风扇见到的却都是这种更容易坏的轴套电机？厂家难道就是为了省几块钱的成本吗？从厂家的角度考虑，他并不想一个风扇能用10年以上还不坏，用户使用3年左右就差不多了。从温度保险的大面积消失也可以看出这个趋势。而作为干家电维修的很多维修师傅来说，电机给你更换以后，保证用个3年左右，已经可以对维修师傅竖大拇指了。
如果换上轴承电机，5到10年它都不坏，你还怎么能成为回头客？要知道维修店就在你家附近，大概率你找过他一次，只要你的家电再次有问题，还会去找第2次。明明人工成本是要远远大于材料成本的，但还是有维修师傅就是单纯的为了节省几块钱的成本，这种我是理解不了。在我早年干维修的时候也遇到过，尤其是像洗衣机皮带，市场上有卖1块钱的和1块5的，质量就是肉眼可见的不一样，2块钱的皮带简直就是高配了。更换一根皮带的收费是10块钱左右吧，但是有非常多的人他就是为了节省0.5元的维修成本，市场上1块钱的皮带销量是最高的。很遗憾的就是明明有便宜好用的零配件甚至是产品，就会因为种种的利益和阻碍不能被大面积推广。在这里我可以给大家保证，我们做公益只要遇到更换风扇电机，一律使用轴承电机，绝对不会给老乡使用这种非常容易坏的轴套电机。我也并没有多么高尚，原因其实也很简单，那么热的天，我在户外费那么大劲，就是为了节省这几块钱的成本而使用这种便宜电机，我甚至都觉得对不起我流的汗。本期视频主要讲解风扇电机的维修，到这里基本也就结束了。最后还是想说一点，要是更多的人能通过本期视频学会维修风扇，我相信远比我们出门摆台帮助老乡维修的几个风扇作用和意义大得多。我不怕有更多的人来模仿也好，学习也罢，要是有朋友不但学会了，而且能和我一样走进农村做公益摆摊，哪怕就只是修风扇，我相信也能让这份温暖慢慢传开，那才是最让人开心的事。毕竟公益它从不是独一份的热闹，而是人越多越暖的好事。